一排排违规停放的机车被拖吊车强制调走。从现在起，台中火车站周边严格取缔机车违规停车，还是要给够的格子停车。对，不然还是会找不到位置啊。 为了解决火车站周边机车违规停放的问题，市府在取缔违规停车的同时，也增加停车格。离火车站附近收费越高，300公尺内的重点区一小时收费10元，一天最高收费30元；300到500公尺的次重点区一次收费20元，可以停放一天。500公尺外免费停车，市府也鼓励民众在外围转搭公车或骑 iBike。目前的机车停车格位都还出现了这一个许多的空位啊。 机车骑士也都会自己选择自己应该停的位置。骑机车还是会骑进来吧，就是可能会乱停，还是乱停这样。因为骑摩托车一定是你会赶时间嘛，对啊，你不太可能这样，那你这样就坐公车就好了啊。虽然火车站周边加强管制，市府也同时开放了4万个汽车停车格，从上午11点到下午1点之间让计程车免费停车。 这也是全台首创。阿东，会当让阮安尼会当休困，最近控制case不是很好啦，总是要找个地方休息啊。问奖中午方便停车吃饭，也解决临时并排停车的问题。预计会有8000名问奖朋友受惠。台中市府整顿停车问题，棍子胡萝卜齐下，成效如何？各界都在看。记者陈思远、张品宏、SNG小组台中报道。